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是时间酒，所说的是纳海自己的这是与西游保养的过程上。原来这次的佩纳海表带呢，我已经用十年甚至表带说话。说话时候，在的时候是表带几乎是快要烂掉。然后这次呢，就把所有的表栓全部打出来，然后安上一双表栓。在表带这个孔洞里面呢，做出套路，使这个表带间隙每一个间隙灵活，然后会松动。这是表带成分做所谓的保养整体的效果。表壳呢，我们也要经过很细腻的砂纹的精细，那个里面我需要你所爱的一样。表框该亮的地方不能用纸套管，只有凹的我们才用凹槽去除。这是大黄金圈，所以这大黄金圈的我必须要给它做好。这个黄金圈有个套路，它与平人在里面有多久的话，我只要跟表壳加选个大的